下面呢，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咳嗽的辩证论治。我们的咳嗽首分外感和内伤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外感咳嗽当中的风寒袭肺症。咳嗽顾名思义，患者来了主诉这个特点就是咳嗽这种表现。那外感咳嗽的咳嗽有什么特点呢？就是因为这个外感风寒之后袭我们的肺胃，肺胃失宣，肺湿宣降，肺气上逆，在临床当中患者就会表现这种咳嗽声重气粗。这个时候寒邪淤了肺气，凝聚成痰，它出现的这个痰的特点就是清晰白痰。出现了一些兼症呢，它的兼有的就是我们这个风寒症的类似于感冒的特点。大家还记得我们在讲感冒风寒感冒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呢，你就要对号入座了。我说过，风寒感冒的时候是恶寒重，发热轻，头痛，身体酸痛，还有呢就是流清涕。同时呢，我们知道啊，我们的感冒的时候也是袭白痰，这时候就对上了。这个呢就是我们风寒袭肺咳嗽的症候。那它的舌象呢表现同样跟我们的风寒感冒的舌象表现是一样的，苔是一个薄白苔。脉象交给我们的医生，脉其实就是一个浮紧脉。这个呢就是我们风寒咳嗽的临床特点，您掌握了吗？